头发了，人家就拿脚拿拿鞋底给你头发给你捋了，知道吗？还什么丹宁什么什么，你的小头发小胡子你都给你拽下来，你刮什么刮？啊，蚊子小飞象，你跟着回家流水去，别流了，是吧？把你水池子给你关了，给你。这不是吓唬你，不是开玩笑。从我这个案子你看到，如果这个世界不灭共产党，从冬奥会你能看到这个世界不灭共产党，世界游戏、世界法律、世界人性、世界公平、人类西方的技术一切尽毁，荒唐到你无法想信的荒唐。啊，你想想咱们这请的律师都是这么牛的人，一辈子没见过这样的案子，你觉得这事发生七哥上他是偶然吗？没有背后的故事吗？怎么可能啊，是吧？啊，但是记住，相信上天吗？相信正义吗？相信这些吗？相信，就记住，最终我们一定会赢。啊，现在是几点了？10:42，还有18分钟啊！大家请问问题，谢谢。谢谢郭先生啊，我刚刚七哥这段话，我真的是感触很深，因为我觉得郭先生真的很不容易，这么多年走过来，其实直播间就是说能够给大家这么谈笑风生，然后用这么浅白的这些道理跟大家讲明白。但是背后郭先生承受的压力和郭先生背后的那一些我们没有看到的战友，他们承受的压力是没有办法想象的。然后，之前上一次跟郭先生做完直播之后，我的政治庇护通过，然后通过之后，各种网上伪类，然后把再一次新的对我的攻击，甚至是连我以前同学的那一些信息全部都放出来。然后我那时候看到的时候，我就真的就是有那么一点点的感受，就是郭先生真的是非常不容易，就是做灭共这样的一件事情，他承受的代价和你面对的那些黑暗跟邪恶，是你完全正常人来讲你没有办法想象的。然后最后我就是觉得，对那些伪类跟欺民贼来说，就是郭先生申请破产这件事情，他们虽然说这些人一辈子也不可能有机会申请破产，但他们每天都过得跟破产一样。然后郭先生曾经说过，就是您对这些人，对共产党就是最大的魔，他们天天砸锅，就是对他们最大的一个浪费生命、消耗生命。所以我也是非常非常相信郭先生说的话，就是我们相信新中国联邦、报道革命一定会灭共，那就相信万佛万神一定会保佑郭先生，也一定会保佑这场革命，最后一定会 take down the CCP。那请文字医生。好的。刚才听七哥一段话，真的是非常的痛心，也很难过。但是呢，还对七哥对我们爆料革命永远充满信心。七哥，我们挺你，你做什么样的决定，我们都是跟随你的，毫无疑问。我们该怎样去做？对于这件事情，我们该怎样去做？有什么建议？谢谢文子医生啊，谢谢啊，这个永远挺七哥，非常非常感谢啊。我在想，战友的这种支持七哥，无私的这种对支持七哥，这是大家都有感受的。这是我们中国人真的是千年了，久违了，没有这种感情，这是我最幸福的啊，特别感恩，这会化作动力。小飞象刚才说的自己这种经历啊，我们最可怕的就是真的千万千万别纠结于这些欺民贼啊这些东西垃圾身上啊，我们真的是他连我们一个币都不值，垃圾都不值啊！这丢人，你看到生活中那些人啊，就可怜可悲的。就是我开庭，他们在我后边坐着，就是躺在那个椅子上呼噜的时候，还有他们那个脸色、穿的衣裳、为一顿午餐吵架的样子，你知道，我真的说实在话，我觉得他们成为我敌人是对我的侮辱，对敌人的侮辱，对华人的侮辱。就真的是就是侮辱。看到你们这个长相的时候，我就觉得中国人是有未来。你看到他们那个德性，什么韦石啊、熊建民、夏叶良、郭宝胜等等等，你去看看任何一个啥，你高秉辰那个样子，你看那个样子啊，还有那个火鸡拱，就火鸡拱生活中那个窝窝戳戳那个样子啊，就你就不能想象，你就不能想象，就他们太可怜了。然后瑞波路神也捋捋头发，这七哥对面出现是吧？我非揍你不行，我找面包，你可别捋头发，你给我扔在面包行啊。好，还有啥问题？谢谢。51了啊。Revolution。好。
那个，我这边我们农场有位战友，那个给我问郭先生的问题，说最近那个拜登解禁了阿富汗的70亿的资产用于赔偿和那个资助911死难的家属，那么他这个是不是也是给共产党一个信号啊？你不要轻举妄动，你要一旦敢有什么战争的行为，你们的资产也会被充公啊，或者之类的这样的一个做法呢？他这好，会这谢么谢。说，但是有一样，你知道 revolution 大部分美国中共高层的家人的钱，在过去这几年基本上在美国都撤出去了。撤出去以后，大部分钱是在数字货币啊，还有在这个瑞士啊，还有卢森堡这些。所以说，这个欧洲要不跟美国行动一起呢，美国真的动不了他的本儿。说为啥我们要对 UBS 一定要下手？因为 UBS 他不会跟美国站在一起的。UBS 把美国所有的能停的业务早都停了，他就不想让美国的长臂管辖能沾到他。因为他，你为啥怕美国呢？是因为你有猫腻嘛，对吧？长臂管辖嘛，啊，这个共产党还真不是多担心啊。这个拜登决定也没有那么深奥，大家都是想多了啊。刚才就娜娜酱的事，我说的，我是夸娜娜酱的，我是说娜娜酱的聪明是在他卖了币，让自己人家都买了设备了。而且娜娜酱，我是跟他开玩笑，我说你看小飞象嘴越来越能说，他是这个就昨天真人真事回答不好，我说鼓励他，结果整得他半死不活的，夸你呢聪明，同时体现了洗币可以交换是真实的，娜娜酱整得自己吓半死，你别这样了，开玩笑一开中国人就不能开玩笑，一开玩笑就变成另外一边去了，那干嘛了？我在生活中，我可以告诉大家，所有我讲的这黄色，我这生活一句都不说，你可以问问所有身边人。小便我从来不说的，我要说的就是把中国人脸皮打开，啊，别你认为自己有这么多忌讳，啊，啥都不敢说。中国人活的，我觉得全世界走哪都苦大仇深，黑么个脸，啊，而且所有的中国人不是东亚病夫，就是东亚的，就什么哭夫，啊，看到哪都是这一副那个愁容的脸。啊，而且眼睛老往左看，往右看，就是不往前看，啊，要么往下看，也不往上看。我生活中真的不是这样子的，但是我希望能改变中国人啊，我是给大家这样子的。除了你可以问我的家人，你问我生活中人，我们家里边从来不带三字经，从来不是讲黄色笑话，但我爱开玩笑，但我跟你们开的比较过啊，开的比较过，但是别介意，你看跟娜娜酱开玩笑，把娜娜酱也吓成这样，哎呀，这个太难了，我是夸你呢，是不是？你这人家战友天天在下边喊七哥叫叫我名叫叫我名，都不叫一回，提你娜娜酱，结果你还太难了，谁难呢？我才难呢，什么叫你难呢？然后呢，我再给大家要说一下，就是现在大家要看到，就是目前就可能就是下次直播之前，也可能就是这个一两周内，世界经济大变动、政治大变动、军事大变动，整个抗议一波又一波到来。还是那句话，注意自己的安全，一定要防止排华，一定要注意自己安全，啊，这是最重要的，而且一定要跟农场保持联系，一定紧密联系，农场是大家的核心的，啊，利益安全的共同的纽带，跟联盟委员会保持联系。还有一个就是国内人民币转币的事儿啊，我告诉兄弟姐妹们，加入农场，找你农场主，就会帮助你把你人民币给你转出来。你不管有多少都能给你转出来，啊！而且我们的秘密武器，未来就是你不管多少钱秒转啊，秒转，有多少都能转多少啊！转完以后，咱都变成美金，咱把共产党的美金全都给他干掉啊！我可以告诉大家，昨天啊，我们一个老战友说，我赚了7万7千万了，就这几天的变化赚了7千万了，我一生也没值，你知道为啥没值啊？因为他很无知，他赚7千万，他以为他很厉害呢，别人赚的比他多得多，只是他真的无知。一定要充分的了解支付、H 配，一定要懂得洗币。你看看这个交易量，在场内的交易量和场外的交易量是形成了多大的反比。在世界政治、军事、经济大变局的时候，战友们一定要有一些钱，一定要有战友，一定要有常识，是不是？谁不服，咱尿他一脸，是不是？咱就拿试试，看我
当年某年某月大直播是吧，马上是吧，夸就一捋头就是马上走人了是吧，就这酷劲儿是吧，这就是兄弟姐妹们要，你要懂得时懂得势，我们的时就是咱的都抓住了时机，势在我们手里面。啊，你能看得到我们暴力根本有什么危险，有什么样的挑战吗？没有的。等都能把这老杂毛等死了。你觉得我们坐着等咱今天这一屏幕的人，咱们爆料革命平均年龄28岁。共产党的政治局现在委员里面平均啊平均63岁。我等咱都把他等死了。你不行回去双休去呗，流水去。流上十年把他流死的帮孙子了是吧，我就不相信他们还能再活过十年。何况我就相信一年他也活不过去啊是吧。所以兄弟姐妹，美好的生活是必然属于我们的。他不是说可能，是必然属于我们的。无苗灭共族。啊，无苗有必则。你想想你这日子还要多好有多好，干啥呢？一切都是小事儿。一切包括啊，记住啊，七哥个人破产以后的找到的感觉都要来自于你们。我只在乎你们的感觉，我不在乎任何人的感觉。我只在乎你们和家人的感受，我谁也不在乎。啊，全世界都说我是狗屎，我就是狗屎，你说我驴屎，我驴屎。啊，但我就在乎你们的感受。就刚才文子啊，飞象啊，丹尼啊，是吧，引导 revolution 是吧，这个只要是你们是啊跟着七哥相信七哥这就够了啊，我们快乐我们知道，干嘛在乎人家呢啊。行了，今天的直播就到此为止。我们一起为75亿同类、14亿新中国联邦的战友们和家人们和同胞们，香港同胞、台湾同胞、西藏和新疆同胞们祈福。唉，现在跟你们神交了啊，神交神交神交。小飞象我们主持小飞象，今天你真的是你这个拖的太性感太好了。我估计国内咱那几个战友这估计这现在这水都已经流了一地了。今天Daniel这样国内特别是台湾香港的啊这美女们和 Revolution 不知道晕倒多少人。我们的文子医生，今天我觉得文子今天，我觉得真的是你变化特别大。文子，我今天你去看看你上一次，我觉得你这个气质啊，就长相，就那种魅力，就是光，真的是容光四射的感觉，就女性的美就出来了。真的是，我觉得爆料革命新中国联邦真是得天助，就是你看到我们好多人啊，你看看我们在直播中的，你看看我们 GTV 的很多节目，你像千叶草这样的。我们的这兄弟姐妹，你看看我们一切，包括我们的贵族小孩子，像那 Benny 这样人啊，娜娜酱三百年的菲菲，你看看我们的小福利啊，摸定夫妻，所有出来，包括这个博士妈妈喜安娜喜安迪，你每次看到他们这个直播，你看着人都在变，你看我们的 Rachel， 你看看我们那个 Nico， 还有我们这个 兰物的我们搞笑的兄弟，这些人觉得搞笑，兰物的生活中太多笑话了啊啊，这有个好媳妇真点不公平，这样人就有这么漂亮的媳妇，七哥有点觉得不公平啊。然后你看我们现在啊，这个真正的文风啊，你看理工男文风啊，把一切他有个好媳妇米线，非常好的媳妇米线，就是你看到我们所有的战友当中，你看英喜出来多少人才。英喜出来太多人才了，但是你要看到我们现在在整个社交媒体最大影响是什么，还是我们秘密翻译组。
秘密翻译组利益荣誉要的最少的。24小时在全世界影响力最大。我们爆料革命，秘密翻译组把社交媒体的这个江山扛起了一半。啊，然后呢，这个整个爆料革命的这个 G 系列的战友们的利益啊，香草山扛起了一半。就这么简单，是吧？然后现在我们你看这个我是英雄发展出了，现在是盘古农场啊，唐平妹妹、威廉王、Q 妹、Regan 啊，这个干起了这整个的以歌灭共这一大半壁江山。这歌真是太有影响力了，太有影响力了。然后我们现在直播当中最勤劳的两只小蜜蜂，郝海东先生、叶兆颖，这两个一个大球一个小球啊，这两个球啊，两个人背着球全世界，他俩直播在国内影响力巨大。然后就是我们现在就是最关键时刻出现了 Agnes， 像文子一系列的专家，像文宝奶奶这些专家啊，我们真是救人呐、啊、真是救人、啊、太重要了啊，救多少人，兄弟你们不知道，每天我这听到的死的病的救的，你们真不知道我这日子每天，哎呦我的妈，一会儿火山一会儿冰山的，就这么跑来跑去的啊，兄弟姐妹们，我们爆料革命看到这些战友，看到这些农场做事的时候，真要感恩这些战友无私的伟大的奉献。我们各农场，你看看我们小皮匠，法国农场小皮匠就在这个送药当中，我们小皮匠送了多少药。你看到现在奥喜农场，安红现在没出境呢啊，有身体不好，但是奥喜农场最近干得非常漂亮，雅典娜、猫本是吧，扬帆农场啊，这非常棒，包括现在我们新的工程师啊，这个叫七七啊农场。你看我们的新西兰最近也是完全不一样，现在我们美国小李这儿啊，这都起来了，日本的这个方舟农场、魔女的银河啊、樱花农场、台湾大牛、巴黎和正清、天机，几乎把 HP 横扫东南亚啊，东南很多外国人说，哎，台湾那个买车是真是假的呀，对不对？问我，我说是真是假，你自己去问去，你问我干嘛呀，是不是？你来自己真假不是，干嘛来问我呀？你看这几个小伙子干得太棒了，太棒了啊！然后看到我们一系列的战友，我们从欧洲的文药这块也起来了，文药那块团结了一批高质量的战友，文科在意大利干了很多大事，现在不方便说，救了很多战友啊！所以说兄弟姐妹们一定要记住，你看我们 DC 农场多沉默，就不吱声，干活， DC 真的是干活。其实你看到我们这个农场每天真的都是不一样的，真的是不一样的啊，兄弟姐妹，我们要真的要爱自己的战友，没有比我们再富有，没有比我们再幸福的啊，我们这些人在一起的时候真的要感恩上天，真的要感恩啊，我不知道你们怎么想，我每天都幸福的不行，我老唱，你嫂子老问我，你每天怎么，你什么歌就唱，你都快破产了你还唱，我这为什么不唱，破产也值得庆祝啊，郭文贵曾经照我的谣说我是 billionaire， 我从来不是 billionaire， 这回让破产了，我当个这破产王是吧，多高，我这一辈子啥事我得尝尝啊，我看看破产啥感觉啊，川普能搞好几次破产，我为啥不能搞好几次破产，是不是，我得破破。不要担心我兄弟姐妹们，有你们在，有新中国联邦在，什么都不用担心啊，咱们下周三继续直播，兄弟姐妹们啊，可能下周三你们见到我就是已经是破产的气哥了。我那天我穿啥呀？瑞博路深，你旁边有啥衣服没有？到时候借给我一件啊。我借。丹妮的胡子借给我吧，你的头发借给我，然后小肥象脱那件衣服给我留着，文子医生准备点药针啥的。谢谢兄弟姐妹们啊，下周三见，谢谢七哥，再见。嗯，非常，又是一个非常非常精彩的直播，也很感谢郭先生又给我们带来那么多欢乐的时光，然后并且在这些欢乐的时光当中告诉了我们很多很多新的这个天机，新的这个形式。那我们从德国京城五 Danny 战友先开始，我们分享一下自己今天的感受，然后我们结束今天的大直播。
好的，好的，非常感谢啊，非常感谢战友们，今天有幸有机会第一次和郭先生还有各位战友一起同心同框的直播，本来想要可能会很紧张的，其实上来以后战友们也都非常放松，然后郭先生给大家沟通的方式也都特别轻松，就没有那么紧张，就是说自己想说什么就说什么，还是非常自然的，我觉得。对，感谢各位战友，希望大家有机会或者有条件的话都要出来，我灭共是我们这个时代或者说我们这一代人应该去完成的使命。好，谢谢大家。好的，本来其实刚才有话要讲的人还没来得及讲，郭先生已经下线了，所以我在这里也讲一下吧。在郭先生的歌曲上线的时候，全球不都在打榜吗？我们也是在韩国地区呢，我们也是很努力的在做，但是因为韩国是特殊的这种统计政策，韩国的音乐呢是你不能买的，你不能单曲购买，你是订购音乐包，你一个月是会员制，一个月开多少多少钱，然后所有的歌曲呢你就都可以听，听了之后呢，韩国是榜单是按照 KTV 的播放量，还有商场里的播放量，还有就是唱片的购买量，以及一些娱乐场所所有的播放量加在一起来统计的。所以这个韩国打榜呢，其实我们个人去买了，想买一首歌我重复的买十几遍其实很困难，没有办法做这样，我们都是用手机开着单曲循环好几个小时这样的，所以我们也是很努力的在做，但是真的是没有办法，我们感到很遗憾也很抱歉的事情。还有一个我要说一个我自己的事情啊，我是眼睛小，就是我的手机在这里嘛，我会看到下面，我不是困了，我真的不是困了，我只是眼睛小。好的，谢谢。嗯，好的，好像美国的打板也是跟你们那儿一样哈。我今天的这个形象造这个得到这个七哥的夸奖，非常开心。其实我现在呢有了一个形象顾问，就是我们新这个香草山农场医学视角呢，我们来了一位那个导演。然后呢他呢是不只是就是看我们的这个节目内容哈，他每次都要看看我的形象，然后昨天晚上他就逼着我说啊，明天你要怎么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所以我今天就按照这个形象上来了，非常开心啊，谢谢我们的这个烟气导演，谢谢我们的医疗部的战友帮我们的支持，打个广告啊，那个小飞侠。谢谢文子医生，然后也谢谢我们的金城武 Danny 战友和韩国战友Revolution然后刚刚我们后台导播这里也发了一个信息说主要是因为我们 Revolution 战友那一边有的时候网络不太好啊，卡的时候正好眼睛是向下看的，所以让大家这个有一些这个误会，然后也谢谢我们屏幕前所有的观众，然后所有的战友们对我们嘉宾主持人的这样的一个监督和督促，然后谢谢我们后台的导播墨镜小白白，还有我们整个大直播的团队福利姐1818姐，然后还有我们三票先生带领的这些素材组，我是很感恩很感恩每一次有这个机会上大直播，每一次都学到很多东西，小飞象没有什么知识文化，所以如果这个穿几件 G Fashion 脱一脱能让大家感到开心的话，我就很满足了，然后谢谢我们所有今天的战友们，那我们今天大直播就到这里，我去问小飞侠去拿喜币去了，谢谢大家，再见。飘
你的屋子是那样的轻盈，你的心底是那样的纯洁，你是消灭那共匪的战友，你是上天派出的使节，灭共的使节。无暇的身躯净化北荒眼笼罩的世界，你把真相传递给了人间，唤醒那无尽的黑夜沉睡的心。